猪全身上下都是宝，除了每个部分都能吃外。猪身上的毛发也能用来制作刷子或是毛笔。然而若从营养学的角度来看，猪每个部分都能吃。这句话可就有待商榷咯。因为猪的一些部分是不宜大量食用的。例如像是猪颈上的血脖肉。血脖肉是猪的脖子肉。因屠宰场宰猪时都是从猪脖子处开始放血。所以脖子处的肉就有淤血，看上去血淋淋的。称为血脖肉，又称槽头肉、腮肉。为什么血脖肉不能吃？一，猪的颈部分布着下汗淋巴结，腮腺淋巴结和咽喉淋巴等重要淋巴结，正常的淋巴结呈黄白色或黄褐色，虽然品相不佳，但食入后对人体也无碍。然而出现充血、出血、水肿、化脓，坏死等病变的淋巴结则含有大量的细菌、病毒、毒素、病原微生物等有害物质，危害非常大。二，猪的咽喉后方有甲状腺，食入会出现恶心、呕吐、血压升高等症状。人食用甲状腺后，过量的甲状腺素将扰乱人体正常的内分泌活动，同时人体正常的物质代谢也将受到干扰。出现各种中毒症状，严重者恐将导致死亡。如何处理猪血脖肉？有经验的婆婆妈妈在肉摊买肉时，肯定会请肉贩把这些肉疙瘩处理掉。但如果你是买回家自己处理的话，记得淋巴结在皮的下面，藏在脂肪内，呈颗粒状单独分布，也有连成一长片的，颜色主要是红色的、淡黄色的。有些血肿了还会发紫，和肉的区别还是很明显的，可以用手直接撕下来。怎么识别带淋巴的血脖肉？一，看肉质苍白色，脂肪层多，肉质软绵，纤维不清晰，颗粒状肉质多。二，摸
带淋巴肉的血薄肉摸上去有明显的颗粒感，颗粒块状肉相对硬实，含有大量淋巴结、脂肪瘤和甲状腺等。三、闻。带淋巴的血薄肉，腥臭味重，新鲜的猪肉具有固有的气味无异味，我们日常几乎每天都离不开肉，每种肉类都是人们常吃的美味佳肴。可是动物身上的这些部位会危害到身体健康，您可要注意了，动物的这些部位你绝不能吃。一、鱼黑衣少吃。鱼体腹腔两侧有一层黑色膜衣，是最腥臭，泥土味最浓的部位，含有大量的类脂质、溶菌酶等物质。二、禽类翅膀少吃。鸡、鸭、鹅等禽类屁股上端长尾羽的部位，学名腔上囊，是淋巴腺体集中的地方，因淋巴腺中的巨噬细胞可吞食病菌和病毒，即使是致癌物质也能吞食，但不能分解，故禽坚翅是个藏污纳垢的仓库。三、鸡头、鸡脖少吃。鸡越老，鸡头的毒性就越大，因为鸡在啄食时容易吃进有害的重金属物，这些毒物最容易残留的地方就是头部。此外，鸡脖、鸭脖不要吃皮，也不要吃到气管，这里面都含有大量的高胆固醇，所以最好不要吃这些部位。四、触三线少吃。猪、牛、羊等动物体上的甲状腺、肾上腺、病变淋巴腺是三种生理性有害器官。五、虾头少吃。曾有研究对虾身可食用肉质部分与虾头内脏部分的重金属含量进行风险对比分析，结果表明虾头内脏部分的铅、镉含量总体上高于虾身可食用肉质部分，因此建议消费者不要食用虾头。我们每天都会吃到肉，但这些部位的肉类切记要少碰，或根本都不要碰，这样才不会吃进太多毒素。对身体造成不必要的负担哦。分享出去。
提醒大家吃肉时的注意事项吧。